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收看全民百科，我是班长小柯。影片开始前，喜欢请点赞，欣赏请订阅，实用请分享。在秋冬季节，许多人可能会受到前咳的困扰，每天感受到喉咙特别前燥，十分不适，经常不自主的咳嗽，但却很少有痰。这种情况可能让人感到相当困扰。在这种情况下，有一个简单而快速的方法可以缓解喉咙的不适感，喝一杯热水。这个方法的有效性被知名中医王新志教授所证实，他经常用这个方法来帮助人们解决咽喉问题。我想分享一个小故事来说明这个方法的实际效果。有一天晚上，我的邻居一位老太太找到了我，由于我当天加班回家的很晚，当时已经是晚上10点多了。他告诉我，他学了一段时间的声乐，明天就要参加区内的合唱比赛。然而，他的嗓子又前又痒，让他总是忍不住清嗓子。如果他的喉咙状况不能好转，他就无法参加比赛，这对他来说是一大麻烦。我微笑着告诉他，我有一个方法，不用吃药，也不用打针，保证有效。我给他拿了一个水杯，倒入了大半杯热水，然后我让他对住杯子大口吸气。老太太吸了大约5分钟，感觉水温变凉了，于是我帮她换了水。让她惊讶的是，在换水的过程中，她明显感受到喉咙不再像之前那样发前发痒了。实际上，当喉咙感到刺痒、前疼、有烧灼感，或者不停地想清嗓子时，热熏疗法是一个值得一试的方法。这种方法就像喝菊花茶、冰糖梨水或生萝卜汁一样，都有着清喉润肺的功效。需要注意的是，水温不应该超过50摄氏度，选择一个让喉咙感到舒适的适中水温，因为过高的水温所释放的热气可能会伤害口腔黏膜，所以适度的热水可以带来良好的效果。由于天气前燥，气温逐渐下降，导致肺部水分流失，引起肺气耗损。在这种情况下，仅仅喝白开水显然是不够的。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风湿科主任医师江全建议大家尝试一下银耳茶，这可能是解决前咳困扰的一个良好选择。银耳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见的食材，不仅美味可口，还具有润肺化痰、生津止渴的功效。银耳中含有丰富的氨基酸和维生素，对于保养身体、延年益寿都有着显著的效果。制作银耳茶的方法相对简单，你需要准备20克银耳、5克绿茶和适量的冰糖。首先将银耳洗净，用冷水泡发，然后加入适量的水和冰糖，慢慢的炖煮至糖完全溶解。接着将绿茶用开水冲泡5分钟，然后倒入银耳汤中，轻轻搅拌均匀。现在你的银耳茶就准备好了。这杯银耳茶不仅味道美好，而且具有多重功效。它有助于滋阴降火、润肺止咳，还能利湿消炎，特别适合在秋季阴虚咳嗽的人饮用。患有慢性咽炎的病患常伴随喉咙发痒、口前的不适感，很多人首选以药物治疗来疏解症状。然而，除了药物治疗之外，北京中医药大学的陈凯教授提供了一个有趣的穴位疗法——甜美穴。经常按摩这个穴位，可以瞬间让你的口中充满湿润，同时消除喉咙前痒的烦扰。这个穴位位于手腕上，当你轻轻地向上弯曲大拇指时，你会感觉到一个明显的凹陷，这个凹陷被称为鼻咽凹。从鼻咽凹延伸向手肘的方向，约有3个手指的宽度范围内，都被归为甜美穴。用手指轻轻寻找这个区域，当你找到一个结节或感到疼痛时，轻轻的按摩和推压，这时你的口腔内会开始分泌液体，而这种液体通常带有一股甜美的味道。需要了解的是，当我们感到喉咙前燥时，喝一些带有甜味的水通常会让我们感到舒适，而按摩甜美穴具有类似的效果。大家不妨尝试一下这个简单的方法，看看是否对疏解慢性咽炎带来帮助。
以上就是今集全民百科跟同学们分享的全部内容，喜欢请点赞，欣赏请订阅，实用请分享。